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利水渗湿药，它叫车前草，别名车轮菜、车舌草、五根草、猪耳草，性味归经：甘寒归肝经、肾经、肺经、小肠经。车前草为车前科植物车前等的干燥全草，它主要生长于山野、路旁、沟旁及河边，全国各地都有分布。那在每年的夏季采挖，除去泥沙，晒干切断生用。它主要的功用有清热利尿、通淋、祛痰、凉血、解毒，用于水肿、尿少、热淋涩痛、暑湿泄泻、痰热咳嗽、吐血、衄血、臃肿、疮毒。干品9到30克或鲜品30到60克，煎服或者捣汁服。外用的话，用鲜品适量，捣服患处。再推荐几个验方：泄泻，车前草12克，铁马鞭6克，共捣烂，冲凉水服。尿血，热性的病引起的，鲜车前草捣汁500毫升，空心服。热力不止，车前草叶适量捣汁入蜜100毫升，煎温服。水肿、结肠炎、湿泻，用鲜车前草150克煎汤服，每日1剂。百日咳及慢性支气管炎，那我们用车前草60克水煎服。如果是外伤出血，用车前草适量捣烂服患处。高血压的话，我们用车前草、鱼腥草各50克水煎服。小儿的一个痫病，那用车前草250克搅汁加冬蜜25克开水冲服。那我们要怎么最快的识别车前草呢？第一个的话，它的叶基生，叶片卵形或椭圆形，通常有5到7条弧形的脉。第二的话是穗状花序，为花茎的2/5到1/2，花是淡绿色。好，感谢大家。叶子，车前草的叶子反面是这样的。